在我家楼下有一个特别黏糊的麻辣烫，还有一个贼好吃的炸串，现在带你们去尝尝。就这，他家就是开在居民楼里边的一个烂棚棚。我要牛筋玉米，牛筋玉米一个啊，牛筋宽粉一个啊，老好吃了这炸串。这个炸串这味儿就是咱们小时候初中门口那个味儿。手工鸡排还有没有了，老板？这是手工的，我觉得他家炸串比麻辣烫好吃。你看老板娘送来俩啥玩意儿？我以为这是什么仪式呢。他家的蚊香得插包菜上，多麻多辣多糖，多糖，再来一勺。哇，这么多麻酱！哇，够了，吓死了！我的面在哪儿呢？哇，好黏糊啊！哇，可以了，好多呀，4、5勺，谢谢。哇，贼烫。快，今天我们就炸串自由。他家我1周几乎是来2次，就在我们家楼下，下来就吃了。全是酱打我面，全是。哇，都是嘎嘎黏糊，嘎嘎好吃。你一定要多放糖，放糖才是黏糊麻辣烫的灵魂。牛筋面配啥都好吃。你赶紧尝尝你那个粉儿，我还没吃过粉呢。哇，要不要来上一口？好吃。这个是老板娘自己做的鸡排，我这个是被谁咬了一口吗？老板娘自己手做的鸡排，干料最好吃。这个就是金太阳的平替，你要去过哈尔滨吃过这个，你就知道它家一模一样。晚上吃这太罪过了。汤最好吃。吃的时候就不要想胖不胖了，好吃吗？吃爽为止。好吃。我这么吃真的好罪过呀！我天哪，淹死在麻酱里的鸡蛋。他家是我一个北方人在海口最大的开心，他家一定要好好的活下去。面好多，他家面好多啊！我都吃半天了，咋还这么多呢？他这个麻酱太黏糊了。头乎，老板的开心土豆，看着就已经很开心了，是不是？上面挂的这一层全是我们小时候吃的。今天7公里白跑。我们的饭友家孩子一直不走，拽着爸爸在旁边看着。长大要当美食博主还是要当主持人？感觉挺重口。茶鱼就是很重口。你吃个包菜，这是个包菜。这可好吃。我尝一口。外边爆脆，也是鸡肉串吗？好吃，贼香，贼重口。哇！今天晚上吃完这顿饭要跑20公里，热量爆了。爆了！我教练1周来吃1次欺骗餐，1周来吃1次，然后走的时候他恨不得连把这个汤都打包带走。我同事也是，我同事来大家吃完了之后把汤都带走，然后回去可以再煮碗面放里面，也嘎嘎好吃。其实真的，你们把我们主持人想太好了，要不谁出来干？真的你不要这么说，这段给我毙掉。谁家好人出来干美食博主？谁家好主持人出来干美食博主啊？现在大家是不是对主持人也没有滤镜了？又看到我了吗？我是。我们这烤实蛋可好吃了。真的还是我们哈尔滨麻辣烫嘎嘎地，甘肃麻辣烫不服了，申请出战。今天就这样吧，各位点赞你说的饭友们，明天见吧，拜拜。快看看我们的千层肚山，那这么吃千层肚太过分了吧？今天我们在成都去吃一个把千层肚当饭吃的火锅，我们去尝尝。这有一个大的那个牛肚，千层肚，那是什么肚啊？我看别人点的，这么大一份，加一份，加一个吧，加一份。装肚脆脆，这是啥肚啊？是片片千层肚，这个是满月千层肚，厚切千层肚，好大呀这个。哇，天哪！辣条千层肚，我俩点了一桌千层肚，千层肚开会。今天咱把牛的胃全吃完，牛的4个胃全吃完。可以，下了啊，煮60秒。好了，熟了。我们的千层肚山，哇！现在咱们把千层肚当饭吃了。还有吗？有也是你的了。你不是你一筷子捞没了，还是一根儿？馋不馋啊？我说你煮老了，刚刚好，煮1分钟可会了，真的比吃肉爽。哇，这是酥肉吗？这个酥肉好夸张啊！这一整条下里吗？可以咬2口吗？有哎。第一次吃这么大的酥肉，老酥了。哇塞！吃完这个酥肉你就可以走了。
这一下去，整个胃就填满了，吸满汤了已经。大家给的啥都这么生猛的。原肉，一根顶2盘，好爽，是不是好爽？大家要不要啥都这么长？干杯！这个是片片千层肚，厚切千层肚，这个看着不错啊，好吃吗？这个好吃，一吃就是那种没有用剪发。他们家没有用剪发过。这个好吃，厚厚的，疙疙弹弹的。这个是牛的哪门子味啊？好嫩啊，日爆！千层肚折耳根，这个是小凉菜，拌了辣条的小凉菜。好吃哦，这个。加了这个的都好吃。这个吗？这是凉菜，凉菜。隔壁桌让人羡慕了吧？这个也是吃完就走系列，吃完撑死。我要是不看别人点，我都不知道有这个。我全下来了。来吧。哇！牛看你们这么吃牛肚，牛都哭了。看拎出来给饭友看看。哇！哇，这么吃毛肚好爽，自己 DIY 一下。哇，饭友们要不要来一口？这么吃好嚣张啊！哇，这麻酱好好吃。一定要蘸带糖的麻酱，这么吃绝了，这么吃真的绝了。好吃，好吃。今天就是很放肆，把千层肚当面了啊，说了一晚上。有了千层肚都不爱吃毛肚了，我觉得千层肚比毛肚好吃。今天就这样吧，古典大师说的饭馆明天见吧，拜拜。如果你爱吃千层肚，一定要试试这个火锅。今天我们来看看柳州菜市场都有啥好吃的。都这刚下过雨的菜市场和刚睡醒的我们。糯米饭团可以加酥肉，可以加腊肠。这是3色饭吗？5色饭。这是啥？酥肉吗？这个粉蒸肉。粉蒸肉。加麦马。哇，啥都放了。这是什么呀？豆蓉。豆蓉。豆蓉。绿豆蓉。绿豆蓉。这个是脆皮。脆皮。啊，脆皮好香啊。可以加辣椒，可以加煎蛋的。哇。最后再盖上一层。满满的碳水呀，你这是。好顶啊！你早上要不要这么顶啊？好多呀，再给它团一下。你看我这个顶配大饭球，里边啥都有。我觉得我的胃也就这么大了。一口下去，感觉吃了7、8个东西，味道老复杂了。里边最重口的竟然是这个铜钱桥。5色饭其实没有那个5色的味儿，一个就顶住了。这个是啥东西啊？这个是咸水饺。水饺。咸水饺。咸水饺。咸水饺，你要吃一个不？里边是香菇，外边就很像我们吃的北方麻肠，真好吃。跟饺子没关系啊。爱粑粑，这名儿还能不能吃？五仁黑芝麻五仁的。我喜欢吃这个。不酿是啥呀？这个是柳州的特产吗？谢谢。广西的过年的该家做这种。广西过年家家都会做的。豆腐包的，你看，谢谢。好好吃，外边是那个豆腐泡包的，里边是糯米。木耳香菇芋头糯米，豆腐包的。我感觉这个放在菜里边长得不咋样，但是挺好吃，炖到汤汤水水里能不错。还有汤圆，都是那种黏黏的，好多都是卖这种糖糕。这是啥呀？豆粉吗？这个呢？都是玉米球。再要一个马蹄糕吧，这个里面是糖糕、水糕。糖糕、水糕，啥东西做的？大米红糖。哇，像不像果冻？像布丁。看看里边是啥馅儿的？里边是芝麻、花生和糖的。外边糊一嘴黄豆，在这边你就是都尝一下。好黏。好吃。好吃吧？好吃。很甜点。柳州特产是啥呀？现在冬天的米花糖很好吃，我们小时候糯米花糖。啊，这个比较腥的芋泥蛋黄，外边是芋泥的，里边是流沙蛋黄。全是蛋黄，出水蛋黄。
你尝尝，这是一个咸的甜品，好吃这个。好想吃这个。那啥呀？叉烧扣肉，广西扣肉，广西扣肉，这都是可以带走的特产。米饼。走的时候买点吧，咱俩。咱俩先把肚子炫饱了，走的时候再买。老字号粉店，你要吃吗？卤汤，卤水，有肉有菜，还有叉烧，还有猪皮呢。哇，这个是加卤汤的，酸酸。啊，谢谢。这个是凉肉拌粉，8块钱一份，8块钱这么多，还好没要2两。好吃啊，比我想的好吃太多了，酸辣辣的，酸酸辣辣的粉，怎么感觉有一股淡淡的螺蛳粉的香味？只要加了3粉都有那个味，是不是？这个小肉揪子，脆脆的，爽口肉，爽口肉，啊，比我想象中的好吃哎，好酸。这里边的爽口肉太好吃了，我觉得这个卤料太复合了啊，味道比我们之前吃那个米粉更清爽一点。 8块钱。你看8块钱人还给你这么多肉呢，这个粉是那种更薄更弹的，黏糊糊的粉。爽口肉是我来柳州最喜欢吃的东西。在这个大棚子里边躲雨，再嗦个粉老爽了。你看外边现在还下着雨呢，这个东西拿着好舒服啊，舒服不？我只能表达到这儿了。这个是小碗里边那个红糖和啥来着？忘了。这个是马蹄糕，这个是红糖什么的那个。这个口感我怎么跟你形容呢？好像你咬了个大皮冻的感觉，就是很解压，咬起来很解压。整个牙都是放松的。哇。咱俩一点都不一样，这个一点嚼劲没有，面糊糊，这个很有嚼头，口感沙沙的，这个我行。下雨了，雨越下越大了，咱们今天就吃到这儿吧，好不好？今天就这样吧，多点赞你说的朋友们，明天见吧，拜拜。